临死前，贺进抓着我的手，眼睛却望着窗外，那棵早就枯死的桃树，它可得像个破风箱，每喘一口气，都带着死神的哨音。两指他开口，声音嘶哑：“我多希望当年从雪地里把我救出来的人是柳夭夭，而不是你下辈子。我想换他，执子之手，白头偕老。”我盯着他那张布满老人般的脸，半个世纪的夫妻情分，在他这句话里，碎得连渣都不剩。我笑了：“那你赶紧去死啊！”贺进的眼睛瞪得溜圆，一口气没上来，就这么直挺挺的过去了。他没合上眼，是被我气嘎的灵堂上，我那几个孝子贤孙个个哭得跟死了亲爹似的。哦，对，他们亲爹是死了，然后排着队来怨我妈。您怎么能跟爸置气呢？大儿子眼圈通红，爸都那样了，您就不能让他走得安心点吗？他冷笑一声，指着他的鼻子：“老大，你当年结婚要买房，知道家里为什么忽然拿不出钱了吗？因为你爸把你那笔钱全寄回老家给他那白月光迁坟了。”老大当场就懵了。我又转向二女儿老二：“你当年想接你爸的班，最后为什么没成？因为你爸把工作留给了白月光的亲侄子，一个八竿子打不住的故人之职，都比你这个亲闺女金贵。最后是小儿子。还有你知道你爸为什么非要把你塞给那个故交的儿子吗？因为那是他白月光的大外甥。”我把贺进锁在柜子里，几十年的日记本，一把撒向整个灵堂，哗啦啦直叶翻飞，像是下了一场绝望的雪白帆，在风中摇曳，发出呜咽。孩子们个个瞠目结舌，不信自己捡起来看。我这一生连同我生的这几个孩子都成了贺进，用来祭奠他早逝白月光的牺牲品。明明是我救了他却心安理得地享受着我的付出，心里装着另一个女人，还哄骗我为他当牛做马了一辈子。心口一阵绞痛，我直挺挺地倒了下去，再也没醒过来。还知道呢，再一睁眼，我回到了19岁的冬天，北方那个叫清河村的山沟沟里，寒风刮在脸上，像刀子两指。今天你买的那个红头绳，我瞧着挺好，你就送我呗。18岁的柳夭夭，舒舒服服地躺在骡车后的草垛上，声音娇俏的能掐出水来。我握着鞭子，手被冻得通红，连看都懒得看他一眼。凭什么？我有的，你喜欢就得是你的。柳木妖咯咯笑了起来，做起身理所当然说：“不一直都这样吗？”他上下打量我眼神里的轻蔑，毫不掩饰：“你看看你又高又黑，跟个大土妞似的，戴了也没我好看干嘛？”不，我他顿了顿又补上一刀：“再说了，你爸爸就是3棍棍打不出一个屁的货吗？”行，我这把还不是点头哈腰的。我手里的鞭子猛地一紧，指节都发白了。我就是这张嘴，把我贬低的一文不值，让我自卑了一辈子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冰冷的空气钻进肺里，激得我一个哆嗦，让我出底清醒醒。就在这时，我眼角角鱼光披现路边的雪堆里，拱起一个不自然的土包，上面还露出一角。蓝布是贺进，我记得就是今天我救了他。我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笑：“好啊，贺进，你不是盼着下辈子和你的白月光双宿双飞吗？行，我就把恩将仇辩的你送给他。”驾！我扬起鞭子狠狠抽在骡子屁股上，骡车猛地一边在雪道上狂飙起来。哎呀！我听见后面一声尖叫，柳夭夭整个人像个口袋似的了，起露出一脚下去，啪叽一声不偏不倚，正好和雪地里冻成一坨的贺进摔在了一处啊！救命啊！有死人柳木妖的哭喊声，尖利的能刺破耳膜。我猛地勒住缰绳，回头装出一副惊慌失措的样子，扯开嗓子就好：“夭夭，你等着我！”这就回村里喊人我的大嗓门，在一片雪白的大地上回荡，凛冽的寒风从嗓子眼灌进去。这鬼天气可真冷啊！但我的心却从未有过的热乎。我驾着骡车跑回村里，一路大喊：“死人了！木妖吊车底下呀，这死人了！”村里人一听村长的宝贝闺女出事了，呼啦啦全跟着我跑了出来。等大家七手八脚把柳嬷嬷和贺进从雪堆里刨出来时，柳嬷嬷已经冻得嘴唇发紫，话都说不利索了。她一缓过劲来，就指着我跺脚，大骂两指：“你作死啊！你居然把我和那具尸体丢在一起！”路过的村长媳妇，也就是他妈心疼的，把他搂进怀里，瞪了我一眼，那眼神好像我是什么十恶不赦的罪人。旁边几个婶子窃窃私语：“这两指也真是的，夭夭，可是村长的千金怎么能这么不小心？就是么腰细皮嫩肉的，哪经得起这么折腾？”
看吧，在他们眼里，柳嬷嬷是宝，我就是根草。她一辈子尾巴都倒到天上去，所有人都捧着她。要是不布，那就是我的不对。村长更关心那个被一桶救回来的男知青，急匆匆地问赤脚医生怎么样，还有气吗？赤脚医生从屋里出来，对他比了个手势，意思是救活了。柳嬷嬷不屑地啧了一声，救活了，命还挺大，居然没动残废。村长回头瞪了他一眼，那是农场的知青，你说话客气点。柳夭夭是村长，老来女娇惯的无法无天，就算说话这么没同理心，村长也只是不痛不痒地说了他一句，我看着贺进和柳嬷嬷之间那根看不见的姻缘线，现在是彻底缠上了，真好。我一声招呼都懒得打，转身就回了家。刚进院子就看见我那10几岁的大弟，梁迪抖着身子掀他厚厚的门帘，姐，你不冷吗？快进屋啊。看着他稚嫩却熟悉的面孔，我的眼眶一下子就热了，寒风瞬间将我眼里的晶莹抹成一枚。冰花是冷的，也是暖的，这时我谁也不为，就为我这些亲人抖，我自己好好活。一次，我回到家，抓着面小破镜子照了，又照镜子里那张脸，皮肤粗糙，鼻尖冻得通红，粗眉大眼谈不上漂亮点，透出一股阴气。我真的变年轻了。我爸妈看我一进屋，就抱着镜子傻笑，都觉得我8成是冻傻了。我妈把我从镜子前拍开，姑娘家家的，别整这出怪吓人的。我正想说点什么，村里的小广播突然响了，是村长家的二小子在喊话慰慰通知的事儿啊。今天被救回来的那个男子清醒了啊，他叫贺进，是农场的会计。屋里瞬间安静下来，我爸搓着手，有些羡慕地说，会计啊，管钱的那可是文化人。我妈也点头，是啊，听说城里来的知青就是不一样。我心里冷笑，文化人一个披着人皮的畜生罢了。正想着门帘一掀，邻居王婶探着头进来，一脸八卦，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那知青一醒出大事了。我妈好奇地问出啥事了，她一睁眼就抓着咱村常家嬷嬷的手不放，还哭呢。王婶说的绘声绘色，嘴里喊着什么么妖，我终于见到你了，把夭夭吓得当场就给了她一耳刮子。哎呦，妈晶晶，王婶婶压低声音，可不是吗？后来听说是农场的会计，嬷嬷他妈的脸色才好看点。不过我瞅着村长的心思可活络了，我心里门清，村长比谁都懂。灰灰高考的消息马上就要下来了，一个有文化的知青女婿，那可是个潜力股。前世贺进被我家救了，也是编了一套，从公社到县里都认识领导的人脉，把我爸妈轰得一愣一愣的。这辈子他估计是把这套说辞用在村长身上了。果然，王婶走后没多久，我弟梁底就从外面跑了回来，一脸兴奋，姐姐，我听说村长要招那个贺进当上门女婿。我一点也不意外，我弟却一脸愤愤不平，凭什么啊？那柳嬷嬷平时那么欺负你？我摸了摸她的头，好事啊，她嫁出去了，不就没人欺负我了吗？我心里清楚，事情莫那么简单。却进也重生了，他醒来第一句话不是感谢，而是深情告白。这完全不是一个正常被救助该有的反麦，他对这个真正的救命人毫无表示，却对柳嬷嬷情根深重。这个忘恩负义的狗东西，他是算准了我会像前世一样默默无闻，所以才敢这么肆无忌惮的去追求他的白月光。但如果他发现我也重生了，并且要走一条和他截然不同的路呢？他还会这么安分吗？柳嬷妖果然没放过任何一个能在我面前显摆的机会，他隔三差五就往我家跑，嘴里絮絮叨叨的全是贺进2指贺进给我买了城里才有的雪花膏，香得很。2指贺进说他以后考上大学就带我去大城市生活。我假装没听见，低头在炕上摸索着什么，心里却在盘算前世停了10年的高考，突然宣布恢复我的所有人一个措手不及。贺进为了备考几乎是拼了命，是我帮他四处借教材，熬夜给他缝补御寒的棉衣，还托人去县里打听最新的消息，这才让他顺利踏进了考场。他对所有的好都照单全收，日记里却写住等我考上大学就去向我们提亲。后来他考上了，成了我们这儿飞出去的第一只金凤凰。可柳嬷妖早早嫁去了县城，全农场的人都知道我对他有恩，在所有人的撮合下，他才不情不愿地娶了我。婚后几10年，他每一次得意都会在日记里遗憾，如果陪在我身边的是嬷妖该有多好。我的一辈子就是个笑话。见我不搭理他，柳夭夭不高兴了，故意凑过来，
用一种挑衅的语气。